大家好，今日係2023年8月5日，我係 Health Guide 668小林健康指南。喺分享之前，請你哋撳下個訂閱掣，打開個小鈴鐺。如果鍾意我嘅頻道，俾埋個 like 我，分享埋俾你哋嘅朋友，多謝大家支持。今日同大家講下清肺提高人體免疫力下獨特的扁康清肺療法。原有的病會消失，要得的病也不了了之，這樣真正的無病歲月才算開始，這才是免疫力的完成階段。擺脫老年，回到中年，這就是返老還中的奇蹟，也是拉開健康百歲序幕的福音。徐孝石，清肺回春的人們。現實中，一位94歲的肺纖維化患者在接受清肺治療21個月後，容貌變成60多歲時的樣子，自身多年的頑疾一掃而光。從痛苦中解脫出來後，他親自前來表示感謝。另一位90多歲、得了50多年哮喘的老大爺，隨着呼吸系統恢復正常，皮膚也變好了，臉上的老人斑全部消失。他一進診療室就開始行大禮。生活在首爾汝矣島的一位98歲患者，尿液呈紅色，因身體疲倦，整天臥床。在接受6個月的清肺治療後，尿液變清了，沒有疲勞感。兒媳婦說媽媽的健康有明顯好轉，這次要去菲律賓旅行，讓我多開2個月的量。另一位70多歲的嚴重便秘患者，一周只能便1次黑色大便，有時甚至10多天才能便1次，渾身是病，沒有力氣，只接受了3個月的清肺治療，就邁着輕鬆的步伐找到我，開心地說：院長，我現在是想便便啊。如上所述，通過自身免疫力的提高以及微生物的協助，人體的免疫力才算完成工作。有了這樣的免疫力，就如同得到神的祝福，人就不會生任何病了。原有的病會消失，要得的病也不了了之，這樣真正的無病歲月才算開始，這才是免疫力的完成階段。擺脫老年，回到中年，這就是返老還中的奇蹟，也是拉開健康百歲序幕的福音。至今為止，醫學界一直在尋找治病之藥，但所有的藥只是緩解症狀，而非根治的靈丹妙藥。但如果我們的免疫力成就了，那麼眾多頑疾患者中都會有無數人得以根治。實際上，通過扁康丸清肺，已有5萬多名鼻炎患者、35000多名哮喘患者、4萬多名異位性皮膚炎患者、35000多名 COPD 和肺纖維化患者，切身證明了免疫力奇蹟的真實存在。回春莊扁康桃園項目，為此我深受鼓舞，並構思出了扁康桃園項目，以期讓33位90歲以上老人都能健康的活過100歲。生活在扁康桃園的老人們經過2年的清肺治療，老人斑消失，皮膚清亮富有光澤，所有人都變得年輕，成了60多歲的樣子。不但是皮膚好了，接下來骨骼也出現了變化，骨密度增加，大約經1年2個月，骨頭就不會輕易骨折。即使是因為骨質疏鬆症而滿是窟窿的骨頭，在肺功能完全恢復後，骨頭也會像秋天的白菜一樣，密度增加，變得堅實。90多歲的老人即使嚴重跌傷，也不會骨折，這有多神奇？人體的表面與內裏都一樣健康，這也正應了表裏相應那句話。同時，五臟也發生了巨大的變化。如果肺好起來，緊接着心臟也會好轉，這時心律不齊的症狀就會消失。吃了10多年的心絞痛藥也不用吃了，防戰消失了。不知不覺間，不暢的冠狀動脈旁邊又生出8、9條小血管，這是新的扁康血管出現了，再也沒有膽戰心驚的必要了。接下來，心臟的子臟腑、腎臟功能恢復，腎臟恢復健康，腎臟就會將血液淨化乾淨，
大致6個月後，全身血液就會得到淨化。此原我的肺結節消失了。我是來自香港的唐女士，今年54歲。在2018年1月，我做 B 超檢查顯示有芝麻大小肺結節。2019年4月檢查發現肺功能進一步惡化，肺結節不僅變大了，還變成2個，一個在左肺上葉，一個在右肺內側。同時還發現我的右肺中葉纖維性病變，左肺下葉小葉中心性肺氣腫，中隔及右肺門淋巴結鈣化，肝內多發性圓形低密度影8星號14mm。我經常口乾口苦，手心、腳心熱，容易疲勞，皮膚乾，沒有光澤，睡眠不好，容易心慌，心跳快，平時脾氣急躁，思慮過度，臉色蒼白暗沉，小便呈咖啡色。我是做小生意的，來我攤位買東西的人稍微多一點，會着急心慌，整天有氣無力，在痛苦中掙扎。2019年4月，我在網上查到扁康丸，隨後開始服用。頭幾天沒什麼效果，但接下來感覺精神好一點，有時感覺有很多熱氣從鼻子裏排出來。服用到1瓶多時，我的氣息好了，手心不發熱了，精神很好，不再有咖啡色的小便了。服用到2瓶多時，睡眠好了，有力氣了。很多人在我的攤位前排隊買東西，我也不緊張了。服用到第3瓶的時候，明顯感覺體力恢復了，小便顏色正常了。服用到第4瓶時，感覺好像有使不完的勁兒，但連續幾天呼吸時好時壞，喉嚨好像有東西堵着的感覺，幾天後就好了。之後偶爾咳嗽有痰，也是幾天就好。服用到第6瓶的時候，沒有心慌的現象了。在服用扁康丸的過程中，我可以明顯感覺身體在穩定好轉。現在已經服用2年多，氣色紅潤，皮膚有光澤，精神飽滿。不管多少客人來我攤位前，我也不會心慌緊張了。2021年3月 X 光檢查肺部顯示，肺結節沒有了，肺纖維化和肺氣腫也有不同程度好轉，其他方面也都正常。至今為止，我的身體很好，扁康丸使我對健康有了信心，生活充滿了希望。徐孝石院長簡介：徐孝石院長是著名韓醫學代表和扁康丸創始人，一生致力於傳統醫學和呼吸系統疾病的研究。根據傳統韓醫學理論，肺為5臟6腑之首，肺部積熱導致了鼻炎、支氣管炎和皮膚病等疾病。扁康丸能徹底清理肺部積熱，從根源上解決哮喘、鼻炎、皮膚病、重症肺病等呼吸系統問題，已經使全世界16萬鼻炎、哮喘、皮膚病和重症肺病患者恢復健康。徐院長是新唐人電視台52集大型電視系列專題節目《走進韓醫和神醫再現》的主講人，著作包括扁鵲鳥願在扁康世界人的健康保鑑、扁康傳統醫學奇蹟等，在全世界華人中有巨大的影響力。扁康丸全球服務中心，諮詢電話：北美800-210-5501，台灣02-7753-8122，香港852-3892-8241，澳洲4420-3923-2740，新加坡65-6797-6924，澳大利亞1800-066-099，網站 www.pyeongkang.us， 郵箱 pyeongkang.us@gmail.com， Line @pyeongkang.us@， WhatsApp 加號180億02105501。Unsubscribe. This message was sent to Lisa 007811@gmail.com from Pyeongkang, US。229 West 第28 Street， 6 floor New York NY 10001。今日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支持小林頻道 Health Guide 668，下次再見。
拜拜。